据彭博社5月29日报道，自去年11月以来，美国机场的海关人员已禁止至少20名持有有效签证的中国学生和学者入境。在杜勒斯国际机场 Dallas International Airport 一间没有窗户的房间里，美国海关和边境巡逻人员 The U.S. Customs and Border Patrol 的问题似乎毫不留情。苏珊是弗吉尼亚大学生物医学成像专业的2年级博士生。他在中国探亲后返回美国时，学生签证被取消，不得不购买了一张1400美元的单程机票返回北京。去年年底，他在杜勒斯国际机场被武装警卫护送上飞机，并被禁止入境5年。苏珊接受采访时含泪说道：“这真的彻底毁了我的生活。”据彭博社汇编的数据，自去年11月以来，至少有20名持有有效签证的中国学生在哈佛大学、耶鲁大学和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等著名学府学习时遭遇了类似情况。美国海关总署发言人表示，他们有责任保护国家边境，所有试图进入美国的国际旅客，包括美国公民，都要接受检查。他拒绝回答有关程序、驱逐和个案的问题，也拒绝提供具体数据。海关人员在取消国务院批准的学生签证方面拥有权利。这些签证允许持有者在美国机场降落，但海关人员可以拒绝其入境。美国国务院对此拒绝置评。苏珊从北京搭乘中国国际航空公司的航班是家常便饭。她在杜勒斯机场的柜台上滑动护照和签证，就像以前一样，但这次不同。苏珊说，海关人员把我拉到一边，然后对我进行审问、搜查，说我撒谎，并把我单独关在一个寒冷的房间里过夜，然后送回中国。在另一起案件中，耶鲁大学一名5年级博士生本应在今年为他的细胞生物学论文进行答辩，却在苏珊被遣返前2周被同一名海关人员扣留在杜勒斯机场。他在一篇博客文章中描述了自己长达20小时的煎熬，称自己受到了不仅是种族歧视，还有性别歧视。他也被自费送上了返回中国的飞机，并被告知5年内禁止进入美国。他的律师丹·伯杰 Dan Berger 表示，苏珊与其当事人不同。苏珊说，她从未被告知被驱逐的原因。弗吉尼亚大学一名发言人表示，无法对苏珊的案件发表评论，只能说该校正在与联邦机构合作，以更好地了解他们的做法，以及受影响的学生可以采取哪些补救措施。耶鲁大学发言人表示，该校正在与每一名受影响的学生合作，为他们提供法律和资金支持，在可能的情况下，确保他们能够找到向政府机构寻求补救的途径，以便他们能够返回美国继续研究和学习。对被遣返的耶鲁5年级博士生来说，这可能意味着他要在中国远程进行论文答辩。在苏珊从事研究的弗吉尼亚大学实验室，来自印度的留学生苏米·古哈 Somi Guha 对苏珊赞不绝口。古哈说，他是我在这里遇到的最可爱的人之一，他总是乐于助人。古哈和实验室里的其他学生都不明白苏珊为什么会被开除，但从他在大学网站上的工作描述中，或许可以找到线索。他的研究兴趣包括医疗人工智能。苏珊的律师表示，杜勒斯机场海关人员问他毕业后打算做什么时，他提到了自己对人工智能的兴趣，但这并没有成为驱逐他的理由。目前，海关尚未对撤销苏珊5年禁令的动议作出回应。虽然已经过去了5个月，但苏珊仍对自己的遭遇感到痛心。他表示，自己只是想用所学知识帮助改善癌症诊断等医疗问题。苏珊说，那个官员误解了我的意思，错误地记录了我的信息，然后问我为什么不说实话。他回忆道，在那个冰冷的房间里，我被关了1夜，没有戴眼镜，地上只有一张垫子，上厕所也没有隐私。在回家的飞机上，除夕夜，当空姐宣布午夜来临时，其他乘客欢呼雀跃，我却泪流满面。